t r e a t is on the love of God》论天主的爱，圣方济各。沙雷士第七章祷告中有天主的联合灵魂与天主的结合，在麦土中完成 union with God. Perfected iron prayer 七点一爱的祷告带来上主的联合，在麦土中爱主之情使人同天主结合。Love brings about union with God. Iron prayer. 特殊的行为 p a r t i c u l a r acts。我在这里不是在说天主与天主的一般联合，而是在回忆中灵魂在祷告中做出的特殊行为，因此它可以更多与神圣的善良相结合。将两件事结合在一起，并压在一起是完全不同的。团结只要求一个人与另一个人接触。 就像花园里的藤蔓一样，但是要结合起来需要强大的压力，这会增加 union 共融相通。母亲和儿童 mother and child。再次，请心见孩子在母亲的乳房，这个孩子将自己拥进怀里，将身体接在怀里。 母亲还把孩子抱在怀里，受到母亲的爱抚折磨的婴儿接受了这种结合。他按入母亲的胸膛，仿佛可以躲藏在他母亲身边。在这一刻，共融相通要言是完美的。这种结合完全取决於母亲。他画了一个孩子，然后把他压在胸前。 这个可怜的小家伙全力以赴加入了母亲的怀抱。他同意共融相通要言，并通过他的小努力为共融相通要言做出了贡献。同样，救主向虔诚的灵魂展示他的神圣乳防。他把他吸引到自己身上，然后将他接在怀里。 他燃烧着爱，紧握灵魂，愿君以热吻与我接吻，因为你的爱苦甜于美酒。歌一无号一联盟吸引就会屈服要令 T.O.D. 人灵魂受喜悦所服于天主所创造的联盟，他合作并强迫自己越来越接近天主的良善。 充分承认这种结合完全取决於天主。当我们看到人们仍视盯着精美的艺术品，专心静听音乐会，或者满意地倾听出色的演讲，我们就说美吸引著眼睛，音乐吸引了耳朵，而谈话吸引了人们的心。眼睛。 耳朵和心使他们的力量与物体融为一体，进入联盟。Pressing I N T O 言人，通过深切的感情，灵魂可以使自己与天主联合，并朝着神圣的联盟前进。当一个人压迫我们时，他不仅奉献，而且还说服自己。 前往厄马乌的门徒逼巴救主与他们同在，在祈祷中，这种结合是通过灵魂不断向上主前进而发生的。乳房处的孩子总是通过选给的小动作将其靠近，因此通过祈祷与天主联合的心几乎没有动作，使之更贴近天主的甜蜜。 例如，当一个灵魂落于属于天主时，他向前走，说：主，我是你的一切，毫无保留。或，亲爱的耶稣，把我深深地吸引到你的心中所，所以你的爱可能会吞噬我。在其他时候，灵魂经历了内心无知的前进。 进入了天主的良善，深审的审痛圣经第由于重量重的物质将自己压入大地，所以我们的心脏由于难以理解的渐进结合而深陷。当灵魂完全在天主里面时，这种神圣的倾向使他更加联合天主。 爱是凝聚在一起的力量，圣丹尼斯。它使我们与天主的完全良善完美结合。在这个地球上，神圣的爱永远是一种运动，甚至在获得共融相通，要然之后，爱仍会继续发挥作用，而增加共融相通，要然。移植树木时。 其根部会生长并蔓延，将其深深地埋在地球中。只有完成后，才能感知到这种动作。因此，当爱将一个人的心从这个世界移植到天主之中时，灵魂将通过不可察觉的进步，将自己扎根于天主。仅在完成时，才能清楚地看到此进度。 渗透灵魂 h e n e t r a t i n the soul。喝酒时，你与水之间会发生结合，之后水渗透到所有部位，并增强整个身体。同样，当一种天主的善良之感进入人心时，它立即导致与天主的善良融为一体。当灵魂长期维持这种感觉时， 它渗透到灵魂的每个部分，并与我们的精神上结合，使我们的整个生命团结起来去爱。嘴唇上的蜂蜜 （honey on、oh、the lips），但未将天主的话与蜂蜜相提并论。当我们长时间将蜂蜜放在嘴里时，甜味渗透到我们的味觉中。 祈祷在心中进行，使精神渗透进来，并使每位教师都充满了品味，就像香水使棉花饱和一样。这增加了神圣的结合。如果灵魂在他宁静的心中保留了天主同在的神圣感觉，他的联合会增强，他的精神将经历无限的甜蜜。 这种神圣的情感不同于宗教的情感，因为它驻留在精神的最高点，并在灵魂的顶峰执行其神性行为。七点二祷告中各样的团结起来，默祷中同天主结合的不同等级。The various degrees of union in prayer，联盟天主使我们在没有我们合作的情况下。 灵魂只允许自己团结，不提供抵抗。乳房处的孩子非常虚弱，无法朝乳房移动，甚至无法找住乳房。母亲必须把她逼到怀里，然后她很高兴。有时我们会合作，然后天主吸引我们，我们奔跑。哥一无号三。 跟随上主的吸引力 f o l l God's attractions。在其他时候，我们似乎在上主行事之前就与上主联合了。我们朝着团结行事，却尚未意识到天主在做什么。显然，天主总是首先行动，在我们甚至可以选择抱住他之前，他已经占有我们。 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跟随他难以察觉的吸引力，并与他团结一致。天主继续联合协助我们的软弱，然后使自己对我们敏感。我们感到他以无与伦比的甜蜜渗透到我们的心中。天主隐藏的行动，hidden action of God，在其他时候。 它吸引了我们，但我们没有任何明智的感觉。我们经历过共融相通，显然，但不知道它是如何发生的，因为我们的力量无法带来团结。所以，我们意识到某些秘密力量正在发挥作用，看到我们的精神不费吹灰之力与天主联合。 我们得出结论，恩典的秘密影响吸引了我们。天主这样做是为了使人钦佩天主在做什么，并可以更简单地享受与天主的结合。感知不到的东西不是令 nothing。在其他时候，天主使联合变得如此不易察觉。 以至于灵魂既看不到天主在工作，也没有察觉自己在合作。他只是意识到上主的结合已经发生，他的心被天主的网所笼罩，双手被束缚在共融相通要言的束缚中，而没有被他察觉。神圣共融相通 union 的变化 varieties of divine unions 有时。 神圣共融相通，要然仅在意志中发生。在其他时候，理解会合而为一，因为它会吸引意志，并使理解对看到的事物感到特别高兴。在人类的爱情中，意志常常迫使智力将注意力集中在意志所爱的事物上。有时。 所有才能都参与了共融相通，而言，尽管他们不能直接与天主联合，但这些才能聚集在意志的周围，使意志享有便利。如果这没有发生，各才华就会独立工作，灵魂无法完全投向给天主的联合。灵魂与天主的结合就是如此。 耶稣举起这个小孩时，他很高兴被救主怀抱住的。他什么也没做，没有抗拒救主的行动。奔跑 being drawn and running，无论发生什么，联合总是来自天主的恩典。这既吸引了灵魂，又赋予了灵魂自己走向联盟的动画。 看到自己完全无能为力，他哭了起来，吸引我。但是他知道自己有自由的意志，他微弱的动作必须与天主强大的绘画相融合。如果他的意志被吸引，那么他所有的才华都可以合作。天主吸引了意志，其他才华都可以。 爱的狂喜发生在意志，当天主用甜味接触他，当意志转向天主时，他就离开了尘世间的一切倾向，并被提。虽然不了解天那，意志就是他；尽管不认识上主，但他会经历他；尽管没有见到天主，但这却使他感到高兴。 交往两次的 two faculties，有时理解者看到意志对神魂超拔感到高兴，这样意志就会使人感到高兴，那就是理解力正在享受天主的美与善。这两个系互相帮助，看到上主的美善，使理解成为爱。 爱天主的美丽，使意志感受到钦佩。太阳既温暖又发光，所以在这种狂喜中，灵魂既看见又爱天主。但是这两种狂喜、意愿和理解，并不是彼此必不可少的，每个可以单独发生。基督徒的爱往往胜于知识。 而高深的知识并不总是伴随着高深的爱。魔鬼嘅迪莫尼据保罗说，仅凭智力就不能使我们成圣。如果我应该知道所有奥秘，拥有所有知识，没有爱德，我什么都不是。哥林多前书十三五号二，实际上。 邪灵会破坏知识，使人的灵魂超越其自然的能力。通过明智的安慰，他甚至可以给意志一些徒劳的爱。只有圣神才能给意志一个真正的神魂，使灵魂与上主强有力地结合在一起。圣神是望得不叫人蒙羞。 因为天主的爱，藉着所赐予我们的圣神，已倾注在我们心中了。罗马书五五号五七点六善意的征兆和第三种迹象美好的出神，神魂超拔的第三种情况。 许多人相信天主经常使他们，但是这些经历来自魔鬼或人性。在圣奥斯定时代，一位神师随时随地都狂喜起,起来，以满足旁观者的好奇心。狂喜期间，他没有感到皮肤发火，也没有呼吸。因此，为了迷惑灵魂并丑化他人。 魔鬼将自己变成了光明的天使，他引起了灵魂的狂喜，而不是由虔诚形成的。也有自然的狂喜，由人的自身力量引起。两个标记 twix 圣徒帮助我们辨别人类和恶魔的神王，有两个神魂颠倒的痕迹。 多半是在意志中的影响，意志好的神魂超拔比对理解的影响更大。它移动、温暖，并充满了对天主的深切感情。因此，如果狂喜是投机的，而不是良好的、美丽的、明亮的、温暖的和情感的，那就值得怀疑。当然。 一个人如果没有爱德，就可以被提，甚至是预言的意象，就像一个人没有狂喜或预言就可以得到爱德一样。但是我确认这一点：在狂喜中，一个在智慧上敬佩天主的人，比在热爱天主的意志上热情的人，应该保持警惕。 神魂超拔可能是假的，会鼓起精神，但不是增强精神。二天主的诫命和启示，真正的狂喜的第二个标志是遵守天主的命令。人的力量不能完全遵守天主的诫命，然而通过努力观察他们。 人类的精神有了正确的理由，除了遵守天主的诫命外，我们还应遵循天主的灵感。为了帮助我们，天主必须使我们超越自己的力量，甚至超越我们的自然倾向。这些灵感超越了人类的理性，借着天主的启发，我们过着超自然的。 属灵的、虔诚的、狂喜的生活，这在所有方面都超出了我们的自然力量。三超越自我，不要偷窃、说谎、发誓、杀人、犯下、违抗，都是按照自然的理由生活。然而抛弃一切财产，保持绝对的精操，和与世界准则背道。 热爱贫穷、寻求谴责、迫害和难的世界，就是超越自己。除非父亲吸引他超越自己，否则任何人都无法做到这一点。因此，这种生活是永久的狂喜和持续的狂喜行动和行为。二、e、God's commandments and inspirations。 更高的生活 a，higher a life，保罗写道：因为你们已经死了，你们的生命已与基督一同藏在天主内了。哥罗森书三五号三，你已经死了，意味着你不再生活在自然条件的限制内，你的灵魂生活在自己之上，而不是按照自己。蚕改变了他们的存在。 变成了蝴蝶，蜜蜂是第一个若虫，后来才变成蜜蜂。如果我们是精神的，我们也会这样做。我们抛弃自然生活，过上更高的生活，超越自己。我们的新生命是与耶稣基督一起，藏在天主的天上的爱里面，在耶稣升天节上。 门徒们看见耶稣上山了，但是后来他被云雾所掩盖了。耶稣是我们的生命，我们的生命与耶稣基督一起藏在了天主里面。当耶稣出现在审判日时，我们也将与荣耀一同出现。七点七爱我们生命的灵魂，爱情。 是灵魂的生命，love the life of every soul。灵魂是人体所有重要运动的原理。人通过灵魂生活、感受和理解。我们从生命的行动中了解生命。任何不起作用的东西都没有生命。真理重要的原则，the true vital principle。 同样，爱是我们虔诚生活的重要原则。通过爱，我们在精神上生活和移动。我们的精神生活与爱的运动相同。没有爱心的心就没有爱。爱情拥有一颗因感情而感动的心。通过对耶稣基督的感情，我们将它置于我们的灵魂中。 当他荣耀时，我们的生活被他隐藏了；我们对他的爱像显现。圣依纳爵 （St. Ignatius） 说：我的爱被钉死在十字架上，这意味着我的人生充满了激情。我的天性之爱已经死去，所以我可能会升上爱的超自然生活。 非圣洁狂喜 e x t a without holiness，因此一个灵魂，它坐落在祈祷狂喜，还必须由撇开世俗的欲望带领，通过限制他的意志和升高爱好，通过内部的简单，特别是通过持续的爱德生活。如果他的生活不圣洁。 我相信他的被提升是令人怀疑和危险的。灵魂享受天主却不爱天主。当一个人的生命被尘世的感情所摧残时，一个人在祷告中迷惑天主有什么好处呢？在祷告中高于自己，但在行动上低于自己的价值是什么？ 在默想中成为天使，在交谈行动中变得野蛮，这是什么圣洁？真虔诚的战斗，The Rapture of True Devotion。德里亚问百姓是要侍奉天主还是巴力？王十八墓号四。当灵魂试图服务于天地时，这表明这些狂喜是邪灵的欺骗。 那些欣喜若狂的生活，即使他们没有经历狂喜的祈祷，也高于自己，这是有福的。天堂中的许多圣徒从未默观过，许多圣徒和烈士只享受奉献和热情。然而，每位圣人通过克服自我和自然倾向而拥有了狂喜。 圣保禄真的在谈论这种生活的狂喜，他写道：，所以我生活已不是我生活，而是基督在我内生活。我现今在肉身内生活，是生活在对天主子的信仰内。他爱了我，且为我舍弃了自己。加拉达书两点二十分，因为我们知道。 我们的旧人已与他同钉在十字架上了，使那属罪恶的自我消逝，好叫我们不再作罪恶的奴婢。罗马书六号六，我们为罪而死，走上了斩新的生活。我们内部有两个人，一个人代表着古老的生活，就像一只无法逃跑的老鹰。 另一个代表着新的生活，就像一只年轻的鹰，以旧的羽毛脱落，以新的力量飞翔。新生命、The、（new life） 第一生命是根据亚当的弱点生活的，亚当的生命本身就是死亡。根据我们救主的恩惠和意愿，第二个人有了新的生活，为了获得新的生命。 灵魂必须通过凡属于耶稣基督的人，以把肉身同邪情和私欲钉在十字架上了。而死给老者加拉达书五点二十四分，将其埋在洗礼和认罪的水底下。麻风病人纳曼在约旦沐浴，他过去的麻风病生活被抛弃。 而他一尘不染的新生活开始了。他不再是受感染的纳曼，而是新的干净的纳曼。复活的人不是为了自己，而是为了他和他的救主。你们也要这样看自己是死于罪恶，在基督耶稣内活于天主的人。罗马书六点十一分。 七点八保六的劝诫，圣保禄中途论神，魂超拔的生活。Paul's exhortation，圣保禄对这种狂喜的生活和行为提出了最有力的论据。请称呼被运到天堂的保禄，这些天上的话，他写道：因为基督的爱催逼着我们。临后五点十四分。 喜闻乐见万王之王 Love, Be, Wide, King of Kings。一个普通公民，谁是王者？必须爱回报爱。耶稣基督是万王之王，爱我们甚至直到他在十字架上死。我们的心难道不应该拥有爱他的强大力量吗？保罗继续说道：因我们曾如此断定。 既然一个人替众人死了，那么众人就都死了。二格林多五点十四分，保罗要我们思考并考虑信德的真理。他要我们思考什么？他继续说道：因此，如果一个人死了，那么所有人都死了，我们都死了。在耶稣基督里，他的死是我们的。 因为他为我们忍受了，保罗得出了一个合理的结论：他替众人死，是为使活着的人不再为自己生活，而是为替他们死而复活了的那位生活。而格林多五点十五分，多么重要的真理！基督借着他的死，给了我们生命。 我们之所以活，是因为他死了。我们不再拥有自己的生活。他死后，他为我们保熟了我们生命。因此，我们必须为他而活，而不是为我们自己。少女鹰的故事《The Maiden and the Eagle》。有一个年轻女子致力关爱喂养了年轻的鹰。 因为他做了很多事情，所以他完全致力于他。有一天，他去世了。按照惯例，他的尸体被放在葬礼堆上焚烧。当老鹰看到这件事发生时，它飞到了年轻的少女身边，用翅膀遮住了她，并勇敢地与她一同死去，以保护她。 自我们青年时代起，救主就使我们成长。从我们受孕的那一刻起，他就把我们抱在怀里。在洗礼，他使我们最幸福的自己。在圣体圣事中，他用自己的身体和血液喂养了我们。我们必须得出与圣保禄相同的结论。 我们不应为自己而活，而应为为我们而死的他而活。我们必须将我们所有的时间奉献给神圣的爱，与基督同死、也同活。于看见基督在十字架上，像在葬礼柴堆上一样，为我们的爱而死。 我们为什么不在精神上将自己与他一同抛在十字架上？我们必须拥有老鹰的慷慨，才能在同样的火焰中死亡。然后，耶稣完全是我的，而我完全是他的。死亡或生命都不会使我们分开。这是真爱的狂喜。 在天主的灵感和意志的指引下，我们生活在人类理性和自然倾向之上。七点九，热情爱情的最高效果是爱人的死亡。The greatest effect of effective love, the death of the lovers。爱如坚强，从旷野里上来，那偎依着自己的爱人的是谁？ 歌白慕号六，死亡使灵魂与肉体和一切世俗的事物分离，所以神圣的爱使虔诚的灵魂与肉体和所有世俗的事物分离。死亡是通过影响来实现的，爱是通过其感情来实现的。实际上，圣洁的爱有时会变得如此暴力。 以至于导致死亡，身体与灵魂的分离，最幸福的死亡。邪恶的人死在罪恶中，选民死于爱与恩典。但是，这发生的方式大不相同。一个正义的人可能会意外死亡，但绝不会无故而亡。教会从不为突然死亡祈祷。 而是为突然而无故的死亡祈祷。如果可以的话，突然出现是没有问题的。圣徒的死亡 of s of saints。如果软弱的灵魂已经看到从天而降的烈火落在圣西默盎，Saint s i m o 晒里上，并将其杀死，他们将被丑化。然而。 圣人如此自焚，以至于天主的火使他的牺牲更加完美，并消灭了他。实际上，朱利安方丈看见他的灵魂升入天堂。有福的童者跪在泥沙上，没有为福音而兴起。其他人看到他已经死了。著名的圣徒死于悔失或宣道时。 其他人在热烈嘲笑后死亡，这些死亡是突然的，但并非没有根据。许多好人突然死亡，他们全都死在恩典中，因此死在天主的爱中。当他们没有机会思考天主时，他们如何在天主中死？有学识的人入睡时不会失去知识。 所有的德行都是如此，他们始终存在于正义者的心中。一个人睡觉时，他的德行与他同睡，醒来时就醒着。一个正义的人突然死亡，死于爱的习惯，尽管那一刻不使用爱。公正的人，即使他早死了，也要安息。智慧九冇好七。 更多圣徒的死亡。More deaths of the saints。在使用神圣之外时，许多圣徒已经死亡。圣奥斯定死于神圣的悲伤。圣多麦亚灰拿 S. T. Thomas Aquinas 抬起眼睛喊道：我的爱人，你来，我们往田野去，在乡间过夜。哥七点十一分。 所有使徒和几乎所有烈士都死于祈祷。通过启示，圣贝德知道他什么时候会死。若望格森 Johnson 是一位无与伦比的虔诚和学习者。他在雅歌中讲受了五十种神圣的爱。三天后，他死于背诵歌中的话。 你的爱如死一般。其他例子，o t h e examples：r 圣马丁在献身时死了。遭受瘟疫袭击的国王圣蕾丝从未停止祈祷。收到圣餐后，他张开双臂，充满信心地说：朝你的圣所服地致敬，为了你的仁慈至城。 我必要称谢你的姓名，因为你把你的名号和你的诺言，在万物与万民的面前发扬彰显。圣永集一百三十八号号二，圣伯多禄、瑟莱斯蒂纳、阿斯提、彼得、塞尔善陷入了残酷、难以形容的苦难，他结束了生命的歌唱，让每一个灵赞美主。 圣丘比亚在热烈的祈祷中死于膝盖。圣百多禄烈士以自己的鲜血写下了这一信条：主啊，我赞扬我的精神。圣方济各沙勿略 （St. Francis Xavier） 握住并亲吻耶稣受难像，说：我，我的内心天主。 七点一零因爱天主和为爱天主的死亡。Those who die by and for divine love，所有烈士都因对天主的爱而死。我们说他们为信德而死，但他们的信德是一种充满生命力的爱德活动。通过宣告信德，意志表明了对天主的爱。 在否认基督之后，百多禄仍然有信心，但是他由于拒绝承认师傅而失去了爱，死于爱德。Dying for charity，他人明确死于爱德。施洗若望死于九正希律王。圣保禄之所以被杀，是因为他开垦了尼禄尼禄导致犯罪的妇女。 亨特伯雷的圣多麦死于爱德事业，而不是信德。许多童贞女烈士为了维护贞操而死，他们从爱德奉献给天主，爱被圣火了。consumed by love。有些圣徒让神圣之爱容消耗弱他们，他们的悲伤使他们无法进食、饮水或睡觉。 他们虚弱的身体因力量不足而死亡。我们说他们死于悲痛。当爱的热情高涨时，他就会袭击心脏，使心脏受伤，使他变得语言残缺，习惯性地融化他，并使其频频,频狂喜。灵魂被天主所占据，以至于无法帮助自然适当地滋养自己。 身体一点一点地开始衰竭，生命缩短，死亡发生。这次死亡有多幸福？这道飞镖使我们充满天上的爱，真是令人愉悦。以至它使我们感到心痛，因为心脏跳动如此强烈，以至于我们必须屈服致死。 七点一一死于爱的圣徒 s a n s who die d of love，所有选民都死于爱的状态，但有些人死于使用爱，其他人则因这种爱而死，并因此而死。但是最大的死亡是死于爱，爱不仅会伤害心灵，并使自己变得虚弱，他刺穿灵魂，向心脏传递一击。 并将灵魂驱逐出身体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上主的甜蜜有力地吸引了灵魂，因为它与天主的吸引力相对应。他竭尽所能，朝着至爱的方向前进。他吸引了灵魂，但灵魂显然无法带走他的身体。灵魂不是停留在今生。 而是将身体抛在身后，独自飞入配偶的怀抱。他把自己抛向心爱的人，心爱的人将他吸引到自己身上。当新郎离开父亲和母亲紧贴妻子时，这个纯洁的灵魂离开了他的身体，与心爱的人团结在一起。 爱的这种暴力作用，要求将感情剥离，使灵魂既不附着在世界上，也不附着在身体上。当火净化木头，并将其燃烧时，神圣的爱也使一个人摆脱了他的身心，并将灵魂从他的身体中而出，以获得永恒的荣耀。 亚西西的圣方济国无法通过爱情逃脱死亡，因为他经历了来自神圣爱情的如此多的分决和狂喜。圣方济 Francis 因爱而死，因为天主想将他当作对整个世界的爱的奇迹。圣方济知道自己快要死了，就把自己放在地上。他养成习惯。 向兄弟们讲道，读了热情的叙述，然后他背中了圣咏集篇一百四十二。我以饱满的声音向主大声呼喊，把我带出监狱，以便称赞你的名字。然后他在四十五岁去世。圣巴塞尔德奥夫斯蒂，贝泽。 圣巴赛尔有一个犹太朋友，他是一位医师，他想会信基督德。德罗勒快死了，他请医生坦率地说。医生感觉到脉搏后说：你会在太阳下山之前死掉的。罗勒问：如果我明天还活着，你会怎么说？我将成为一名基督徒。 我答应你，医生说圣巴西尔祈祷并延长了他的生命。然后他下床去教堂洗礼，回到床上后，他花了很长时间祈祷，告诉他的弟兄们为天主服务。看见天使们走近，并高兴地说：天主啊，我将我的灵魂恢复给你。然后他死了。 充满悲伤的医生说：罗勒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你今天甚至不会死。他的死完全是出于爱。死后，亚维拉的大德兰 （St. Teresa） 出现在意象中，并透露他死于爱的猛烈袭击，意志大于自然，无法忍受。 而他的灵魂则归神所有。七点一二在橄览山上为爱情而死亡的人。A gentleman who died on m o u t Olivet。我发现了一段对爱天主的人来说可信的历史。圣保禄写道：爱相信万物，凡事包容，凡事相信，凡事盼望，凡事忍耐。 临前十三无号七爱并不相信撒谎的人，但可以毫不困难地相信故事是否真实，并放大了天主的爱。这个故事不是所有人都知道。圣奥斯定说：奇迹在发生的地方通常是不为人所知的。当看到他们的人告诉他们时。 人们几乎不相信他们，但是他们仍然是正确的。巴勒斯坦的圣骑士 （Knight Iron Palestine） 圣伯纳丁 S.D. b e r n a d i n e 在他的《耶稣升天》中讲了这个故事。有一次，一个骑士去了巴勒斯坦参观圣地，在出发之前。 他得到了认罪和圣餐，在那撒勒 （Nazareth），他考虑了天主成为一个人的善良；在百利行，他想把婴儿抱在玛利亚的怀里，留下了许多眼泪；在约旦，他站在耶稣受洗的地方和圣神降下的地方；在沙漠中，他考虑了我们的救主。 禁食并与敌人作战，在塔博尔山，他考虑了救主的形象；在上层房间中，他想象耶稣会洗使徒的脚，并给他们身体和鲜血；在赫西马尼园，他想象着主在痛苦中流血；在加尔瓦略，他想到了十字架上的救主。 而玛利亚被悲伤之剑刺穿了。他看着尸体被放下，并放在坟墓里。他的最后时刻，his final moments。他吸取了他所有的感情，喊道：耶稣，我不知道还有什么地方可以找到你，并跟随你，保证我可以跟随你进入天堂。 在那一刻，他像神圣的箭一样，将自己的灵魂射向了天堂。当他的同伴看到这个人死亡时，他们去找医生，在判断死亡原因时，医生说：显然他的心因过分的爱而破碎。圣餐的故事，A story of holy communion。 精神人物的镜子说：一位全心全意奉献给圣礼的贵族，患有一种疾病，导致不断的呕吐。他的斯铎带来了圣餐，但是那个男人担心自己会有吐，所以要求斯铎将他放在他的心上。就在那一刻，他的身边打开了，他接受了主人，并死亡。 这个非同寻常的故是类似于蒙特法尔科的圣克莱尔 （S. T. Claire） 的故事。直到今天，他的心脏都裂开了。神圣的爱有许多非凡的影响。七点一三，圣母玛利亚为爱他的儿子而死，玛利亚，和约瑟的死的 d of Joseph。 and Mary 耶稣当然帮助了约瑟的死。约瑟在出生时没有给耶稣带来极大的好感吗？当然，在约瑟死后，耶稣会把这折一百倍。约瑟会带耶稣去埃及，然后回到那撒勒。耶稣会不会将约瑟带入升天的荣耀？约瑟已经履行了对耶稣的职责。 只能说我已经完成了你给我要做的工作。约十二号号四，约瑟死了，他对天主的儿子履行了最慈爱的职责。我们的夫人之死，阿莉莉斯玛利亚的死最崇高。她和他的儿子是一生一世的心。她是母亲中最有爱心的，比所有天使。 和所有圣徒都拥有更大的爱心。她是独生女，而他是独生子。耶稣没有人类的父亲，他的出生完全依靠母亲，他提供了所需的一切，因为圣神的力量造就了天上的孩子。那个构想的全部爱都献给了他。 有什么天使可以对救主说？你是我的真儿子，我爱你是个真儿子。救主对他说：你是我的母亲，完全是我的，而我是你的儿子，完全是你的。一个仆人可能会说：除了主人的生活，我没有别的生活。因此，玛利亚会说。 我没有生命，只有儿子的生命。这是母子之间心灵的统一，由神火消耗，consumed by divine fire。除了活着儿子的生命，他还死了。这位童贞女的母亲以生动活泼的记忆，收集了儿子生死的所有奥秘。他得到了耶稣最热烈的启发。 也得到了他永恒的物冠，神圣之外的神圣之火完全把他当作牺牲的全凡祭了。他死了，完全被摧残了，并被送入儿子的怀抱。在十字架上的几个门徒中，那些拥有最深厚爱心的人，有着最深沈的悲伤。耶稣的慈母爱人胜过一切。 被悲伤的剑刺透了，他的心被尖在儿子的心上，而剑也穿过了两者。耶稣身上的任何伤口都对玛利亚造成了生动的折磨。由于耶稣的爱，他爱这些伤口，并保持悲伤。他想和儿子一起死。儿子在爱得之火中是一次完美的全燔制。 七点一四圣母玛利亚为了爱情平静、金而地死亡。The glorious Virgin died a tranquil death。圣梅希蒂尔德 S.T. MacTilda，我们的夫人向圣梅希蒂尔德透露，她死于对神圣爱的暴力袭击。圣布里奇特和圣欲望大马士革说，她死于和平死亡。 两种说法都是正确的。那些死于爱情的圣人，在经历死亡之前，就感受到了许多爱情的特质，有袭击、狂喜、分决和痛苦。之所以发生这些经历，是因为他们的爱还不是很完美。和平持续的爱心成长，a peaceful continuous growth of love。 与我们的童贞女妈妈一样，情况截然不同。一天不会间隔一段时间，太阳的升起是连续的，几乎察觉不到的明亮。我们看到了亮度的增长，但是我们没有感觉到变化，因为没有中断。 神圣的爱在和平与持续的成长中，在玛利亚的心中成长，没有任何激动或震惊。童贞女的爱没有浮躁，因为只有当精神抵抗时，爱才会震撼精神。当不存在反对时，爱会使和平变得和平。玛利亚的内心没有浮躁。 因为它没有阻碍天主的爱，没有障碍物。No obstacles，因为岩石和礁石阻止了河流的流动，所以水会越过他们。然而，在平原上，河流顺畅地滑行而无需费力。在除了玛利亚之外的所有人类心灵中。 神圣的爱找到了反抗，爱变得暴力以克服不良倾向，并变得激动以推动意志。通过这些努力，神圣的爱找到了空间，并越过了这些障碍。在神圣的维已经，一切都偏爱天上的爱，他的成长无比强大，进步也更加宁静。 即使经历了最痛苦的爱情袭击，他也并未因爱而晕倒。尽管这种攻击是极端的，但他是强大、温柔、强大而宁静的，没有矛盾。No contradiction。当然，玛利亚的心有两个部分，有两个爱好。Appetite。他经历了精神的爱好。Appetite。 和感官的爱好，apetite，甚至他的儿子也感到了这种负担。但是他的感官欲望是如此井井有条，以至于上主的爱不会因与感官的矛盾而困扰。感官的动作从未陷入犯罪。他所有的爱好，apetite，都忠于侍奉天主的爱。 人们不希望荆棘混杂着玫瑰，然而农夫用篱笆上的荆棘刺牛。因此，为已经经历了除罪恶以外的所有人生荆棘，他利用这些困难来提高自己的德行。这些困难并没有阻碍天上的爱。 而是通过他不断地运用相反的德行来加强了天上的爱。他不像马尔大，他选择了儿子的爱，不会被剥夺。五种偏见 （five hindrances），五种不断的诱惑因素阻碍了天主 （five things hinder God's constant a l l u r e m e n t s 一、罪使我们与天主隔绝；二、 对财富的依恋，三感官享受，四骄傲和虚荣心，五多种狂暴的情绪。童贞女没有以下五个方面：The Virgin is free of these five。一、她避免于一切罪恶，无原罪此胎，此人无点。二、她总是内心常常贫穷。 三，他是最纯洁的；四，他总是谦虚纯洁；五，他控制着自己的激情，完全免于内心的反抗。温柔的狂喜 （gentle e x c r c i s y 他就像铁被天主的磁铁吸引，靠近时移动得更快。他的一切都没有阻碍天主的爱。 他的狂喜柔和，没有任何痛苦。在这些狂欢中，他的感觉继续发挥作用，而没有打扰他的精神与天主的结合。他的死比想象中的还要甜蜜，因为他深深爱上了儿子们。第八章将我们的意志归于上主的旨意，顺从的爱。 Uniting our will to God's will, love of conformity.